测试服玫瑰新增发光特效衣柜优化染色罐 bug 修复，家人们测试服迎来更新，带你们速来了解更新内容。首先是更新后铲子新增音效了，稍微改动了体验效果，拿取和收回有声音。挖地时点击图标会消失后再显现对比之前可连续点击，而且挖地途中无法再移动了。第二，测试服在之前已经把染色罐 bug 修复，国服染色罐正常库存比测试服上线修复还要快，只不过最近国服有个货币误触影响，希望快点修复。第三，衣柜发型显示优化，当我们有没获得发型的时候，下方出现详细提示后，同时人物会发出蓝光，一直试穿这件物品的话会不断漫闪。大家觉得这个改动好吗？第四，传送至花期节玫瑰活动地点，这次后来终于新增今年花期节4件套试用魔法了，测试服还没有的宝们赶快来盒子这边领取哦。第五，玫瑰花新增流光特效，在花期节4种场景内对应4种颜色玫瑰新增流光特效，需要调整在亮光角度会更明显哦。这是红玫瑰闪亮浪漫的，这是黄色玫瑰阳光温暖的，这也太好看了吧！这是蓝色玫瑰高雅治愈的，这是粉色玫瑰温柔亮丽的，大家可自行实践效果哦。最后后来更新发现花期节代币烛火改动会跟随场景玫瑰色对应飘落烛火颜色，今年的玫瑰花也太令人喜欢了。